跟着小庆学中医，居家防病真轻松。亲爱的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来到小庆的中医课堂。那么今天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我们日常生活中也非常常见的一个现象，就是我们的打呼噜。说起呢这个打呼噜呢，就想起前段时间呢发生了一个有意思的事情。就是我们5月份古法针灸有一个班，然后那个班上有一个学员下课了，就这样跟我讲到，他说：“刘老师，你有没有什么针对打呼噜的特效学？昨天晚上我是整宿的没有睡着，跟我一起睡的那个先生。”整晚的打呼噜，他自己睡得很香。然后呢，我就告诉他，您可以试着帮他疏通他膀胱经上。我们膀胱经上，在我们颈项，我们项部这里呢，有一组穴位呢，叫做颈三针。您可以帮他疏通颈三针和加上我们的丰隆穴以及膀胱经上其他的利湿的一些穴位。那么呢，大家在日常生活当中呢，也会发现，就是一般呢，就是喜欢打呼噜的多半呢是男性，然后呢还是我们体质，就是体态稍微偏胖、痰湿体质的这种人群。西医呢认为打呼噜是什么原因呢？是咱们的呼吸道里面有异物阻塞，或者说是呼吸道狭窄而导致我们通气障碍。那么呢，针对这个打呼噜呢，我们是要改变它，是需要改变我们的体质。因为中医就认为呢，我们的痰湿就是很容易淤堵我们身体的这个通道。脾为生痰之源，肺为储痰之器。脾为生痰之源，咱们的肺呢是储痰的地方，脾是生痰的地方。所以呢，首先呢，我们可以疏通我们脾经上面容易淤堵的穴位点。譬如说，我们脾经上健脾助运很好用的穴位，太白穴、三阴交穴和阴陵泉。另外呢，脾胃呢是互为表里关系的。我们胃经上呢有一个顺气化痰、利尿很好用的穴位。我们说呢，这个穴位呢就相当于中药的陈皮，还可以配伍我们胃经上的丰隆穴。另外呢，咱们再看一下我们的膀胱主司小便，具有很好的利湿排毒的作用。所以呢，我们还可以选取膀胱经上容易淤堵的点，咱们的阴门穴、委中穴、昆仑穴。那么以上呢，便是咱们今日呢关于我们打呼噜这个症状的分享。跟着小庆学中医，成为自己的家庭医生，咱们明日分享呢更加精彩。